平安吗？们，哈利路亚！举手平安，不平安的举手。啊，真有一个举的，他。所以感谢主了。我们那个今天天气很寒冷啊，这一到纽约，对我来说更寒冷。我从洛杉矶来，我们今天那边83度，所以他们在穿短裤。牧师，你是不是很冷？我说是很冷。中午出去吃了个饭，回来走了几个不拉克，冻得这个脸就是发烧了。所以感谢主。那我们昨天有很多的弟兄姊妹来到我们中间，还有一些慕道的朋友。其实我们这个布道会呀，稍微深了一点，对一个福音朋友来说，但对基督徒来说是应该补这个课的。那我也觉得每次布道会来的基督徒都特别多，差不多基督徒达到80%到90%。那这个信息呢？除了针对慕道朋友，也需要针对我们基督徒，有很多基本的信仰啊，我们要清楚。那我这次呢，跟前几次来都不一样，这次讲耶稣，因为这个今年我们教会的主题就是讲耶稣啊。现在很多教会不再讲耶稣了，我们讲的就是神，我们把那神很抽象化，我们把神很抽象化，我们讲太多的恩典。我们讲太多，当我们接受了神做救主，我们就得祝福，没工作我们就有工作，没孩子有孩子啊，没老公就有老公，没媳妇有媳妇。我们把这个神当作一个有求必应的这位神，其实我们这位神没有那么肤浅，我们这位神是创造宇宙万物的。我们这位神，当你相信他，你当然蒙祝福，因为圣经说我们信他的，在今日得百倍，来日得永生。但是我常常思考，这个百倍不见得是物质的百倍，更多的是我们生命中的丰盛，生命中的丰盛。所以我们在认识这位耶稣的时候，我盼望今天的华人教会的信息不要流于世俗的信息，我们的信息要更真切的来讲我们这位救主他与我们的关系。我们不是追求外在的那种丰盛，我们是有内心的丰盛。我们不是追求说我们信了主了，我们有了一个基督徒的这个标志，或者我们有了进天堂的门票，我们就可以了。其实我们要如何的来认识我们主，爱我们的这位主，让我们这位爱我们的主也在我们生命中使我们能活出他来。那我们今天讲的第二课呢，是耶稣是道成肉身的救主。那这是一个很非常非常抽象的一个题目。那我希望我们在讲的过程中，弟兄姊妹也为我祷告啊，也能够把这个题目讲得更清楚，因为这个里面容易出偏错偏差。我们一起来祷告好不好？一起来祷告，我们起立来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说我们谢谢你道成肉身来到我们中间，匆匆满满的将天国的恩典和真理向我们显明，让我们这些在罪恶中被捆绑、在死亡中被咒诅的人，我们有了永生的盼望，我们也有了在今生生活的目标。主耶稣，我们谢谢你今天晚上在寒冷的天气你与我们同在，与纽约众教会的弟兄姊妹同在，让我们今天晚上的聚集不是一个偶然的聚集，让这个聚集能够像圣灵的火，能够使纽约的教会被焚烧，能够燃烧复兴的火，是吧？让我们的信仰更加的纯正，让我们自己也被炼得精进，让我们更像耶稣，是吧？尽管我们刚才唱无人能像你，但是我们愿意像你。主耶稣，求你来祝福在座的每位弟兄姊妹，祝福纽约的众教会，是吧？在这个末世的时候能够彼此相爱，兴起来，来传扬福音，来建造主耶稣荣耀的教会，也让弟兄姊妹的生命在真理上扎根，能够抵御异教之风、异端之风，使我们不至于飘来摇去。主耶稣，求你来祝福今天晚上的聚会，圣灵引导不配的仆人在这里传讲的信息，与我们同在，愿你得一切的荣耀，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名， Amen。 好，弟兄姊妹请坐。当我们讲到这个道成肉身的时候，有一段经文我们要看，这段经文在提摩太我们看在提摩太的前书第3章第16节啊。圣经中一讲到3章16节很重要啊。约翰福音3章16节怎么说呢？神爱世人，世人包不包括你啊？包括你，也包括我。所以神爱我们，爱我们每个人， everybody， 上帝都爱，不管这个人是什么样的人，神都爱他，这是神的属性。那么神爱世人，
他的爱的表现在哪里呢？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那么这是神给人的一个应许。所以当我们知道神爱我们，最大的爱就是为我们牺牲。人也是，不管你爱一个人，你给他多少金钱，那你给他什么样的好处，但是有一天当他面对这个生命要为你牺牲，他不愿意做，就说明他爱的有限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常常读这个以弗所书第五章，说妻子丈夫爱妻子，要为妻子舍命啊，妻子要顺服丈夫，如同顺服主，这两个哪个难？很多姐妹老是不服气，老让我们顺服丈夫，可是你觉得上帝要求哪个更高？是对弟兄要求高，对姐妹要求高？你们回答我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让你为他死，那个只是顺服听话而已，听话容易还是死容易？当然听话容易嘛，对不对？听话就有钱花嘛，听话就有笑脸给你嘛，对不对？你一听话，你刷多少卡他都不心疼，你不听话，啥都不给你买，告诉你。可是上帝对丈夫的要求非常的严厉，你要爱你的妻子，要为她舍命，如同基督为我们舍命一样。我这个太难做到了，我常常为弟兄能做到吗？但是不行不行，对不起，刚谈恋爱的时候也许那时候还可以，现在不行了，几十年岁月全是伤害，为他死，不行，不行。我常常想，为妻子死容不容易呢？其实蛮容易的，一点都不难，一秒钟的事儿。但是我常常想，为妻子活太难了，那一辈子的事儿。所以弟兄姊妹、弟兄们，你们也不要灰心。以后我们说为他死没问题，为他活太难了。你思考过这个问题没有？为他活是每一天，你知道吗？为他死就一瞬间，一瞬间什么事都不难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这一生啊，就太难了。那今天我不讲夫妻关系，我讲夫妻关系是最受欢迎的，因为我在这里边很多很多体会，以后再讲。今天我们还是讲这位道成肉身的救主。我们在我们来看这段经文我们从约翰福音的第一章14节，我们再看提摩太前书的3章16节。我们请投影给我们打出来这段经文，有没有啊？给我们往下走一下，投影同工来给我打一下经文好不好？约翰福音一章第14节是这样说的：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，有真理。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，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。那么在约翰福音一开始说，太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，这道太初与神同在。这里面讲到一个道这个道我昨天讲了，道就是 word， 就是 logos， 就是话语，话语。那么神也是道神也是道，道成为人的样子，神成为人的样子住在我们中间。写这个书的人呢叫约翰，我们大家知道约翰是耶稣基督的12个门徒中一个非常重要的门徒。耶稣有12个门徒，你们都学过吧，在这个教会里学过12个门徒，对不对？其中有3个门徒是特别重要的，一个叫做彼得，一个叫做雅各，一个叫做约翰。那么彼得的弟弟叫安德烈，他并没有列为耶稣12个门徒中核心的门徒。你看耶稣的12门徒有3个是核心的门徒，那么其中有兄弟俩，一个叫雅各，一个叫约翰。那么他们是西比泰的儿子，他的父亲叫西比泰，是个打鱼的，他们是打鱼的公司里长大的，他们家还蛮富有的，不是很贫穷应该算今天算一个富有人家，因为他们有自己的渔船。那你今天你又乘一个大渔船，那也不错，也不错，对不对？他有自己的渔船。耶稣呼召他的时候是在他打鱼的时候，耶稣说跟从我来我让你们得人如得鱼。那么彼得就放下渔网跟随耶稣，约翰和雅各的捕网也放下跟随了耶稣。所以他们跟耶稣3年多。这个约翰是个很特别的门徒，约翰跟耶稣的关系非常的密切他是一个非常愿意倾听的人
他过去是脾气很暴躁，这是一个非常暴躁脾气的人。你知道他暴躁的一个程度，当他传福音，别人不接受他，他就说：“主啊，你要降下天上的火，烧死他们得了。”这些人，今天如果我呼召你不出来，我就说：“主啊，你烧死他。”那就约翰起初传福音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你知道吗？但是约翰到晚年的时候被称为爱的使徒，他写的约翰福音，他写的约翰一二三书，他写的启示录里边都充满了爱，核心就是爱，核心是爱。在约翰一二三书，他说：“弟兄们呐，你们要彼此相爱，因为爱从神来。我们爱不是我们先爱神，乃是神先爱我们。”所以人们称他为爱的使徒。他不仅爱，他还谦卑。他谦卑到一个程度，当他90多岁的时候，你知道所有的使徒都已经被杀了，他们有的被砍头，有的被钉十字架，有的被倒钉的十字架，唯有约翰活得最长，他活了90多岁，所以活到他回到第一世纪末，所以他成为后来他的学生都成为第一世纪的第二世纪的著名的教父，所以约翰在晚年的时候是非常非常有影响，耶稣所有的门徒没了，就剩他一个的时候，他写了启示录，他是90岁写的启示录，他被关到拔摩的海岛，拔摩海岛是一个荒岛，没有人与世隔绝的，为什么把他关到拔摩海岛呢？因为据说呀，把他抓到了想杀他，神保守他的生命，那时候这个罗马的皇帝想用一个新的方法杀约翰，因为钉十字架已经不新鲜了啊，砍头也不新鲜，他们就烧一锅油，烧开了要给他炸油条，就把约翰放到油里边，怎么炸都不熟。那后来这皇帝说：“这个人不行啊，这炸不熟啊，捞出来吧。”捞出来给送到流放到拔摩海岛。就在拔摩海岛，有一天早晨，主的日，主的日，记住不是主日啊，不是我们崇拜的主日，那个主是指罗马的皇帝，是他的那个日子。那一天圣灵向他说话，耶稣向他显现，把整个的未来世界的未来告诉约翰，所以约翰写出了他最后一卷书，也是圣经的最后一卷书，叫启示录。启示录当他写出了启示录这卷书是非常非常深刻的一卷书，也是今天的教会需要读的一卷书，可是今天的教会很多人是读不懂的一卷书。其实在这卷书中讲的核心就是被杀的羔羊耶稣基督再来以后的日子，他要再来，他要审判这个世界。所以约翰在介绍自己的时候，他说那一天啊，他写信给七个教会啊，他说在那个主的日神对他说话。第八节主说：“我是阿法，我是 Omega 啊，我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。”这就是耶稣基督自我介绍。那么约翰说他看到了异象，然后在第九节约翰讲一句话，我每当读到这里我都非常的感动。约翰开始介绍自己，他说：“我是约翰，啊，一般人都说 My name is 什么，对不对？我叫什么名字？”他说：“我叫约翰，我约翰。”他对教会说：“是你们的弟兄，啊，和你们在基督的患难、国度、忍耐中一同有份的，为了神的道被关在拔摩海岛上。”就这一句话，我读了，我就今天。这一句话值得我们全世界所有的传道人效法，不仅传道人，长老只是更应该效法。今天很多的人在争权夺利，在教会里边强调自己的权柄，强调我过去我读过什么样的神学院，我跟过什么样的老师，我牧养过什么样大的教会，我举行过什么布道会，多少人信主，我们讲的都是我们的成绩，没有错，上帝会奖赏。但是约翰到晚年的时候，你看年轻人那么暴躁，那么争权夺利，你知道他争权夺利争到什么程度吗？他有一天他妒忌彼得，因为彼得大门徒，有一天耶稣要做王的，彼得肯定是宰相，对不对？他就不好意思自己说，他就把妈妈搬出来，因为妈妈跟耶稣母亲的关系不是一般的关系。妈妈就西比泰的太太就找到了耶稣，就跟他说。主啊，有一天你得国的时候，就你的国度降临的时候，你做王的时候，你让我这两个儿子彼得约翰一边一个，左边一个右边一个。那彼得一行，那我去哪儿啊？这不制造矛盾吗？不制造教会矛盾吗？年轻的时候约翰是这样一个人，可是年老的时候约翰说，
我约翰是你们的弟兄，他没说我约翰是使徒，十二个使徒都十一个叛变，一个十个都死了，就剩我一个。约翰那个时候是教会的柱石，但是他说我是你们的弟兄。啊，今天我看到太多人自称自己是使徒，自己是先知，没有使徒先知。今天先知就是传讲神话语的人，那个使徒，那个耶稣基督所带的使徒已经过去了。今天你有使徒的功能，你没有使徒的 title 和职分。我常常会遇到这些人介绍我是使徒，我一听我就笑，因为我们的信仰是建立在使徒和根基上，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。那么使徒的话成了新约圣经或者他的书信，先知的话或者他的书信成了旧约圣经。我们的信仰是建立在圣经的根基上，如果还有新的使徒、新的先知，那可能就会出现异端。今天就会出现新的圣经的经卷，东方闪电不就如此吗？你们不在，我今天在马路上就看到在那发单张呢。我们教会都没人发单张，我现在有没有发张伯礼牧师单张？没有。这么冷的天，人家东方闪电的人发单张，一堆人，还有法轮功，我都拿着看了看，我以为是我们教会的呢，我看是法轮功，是东方闪电。东方闪电就出现问题，他就认为他就是先知，先知。东方闪电从哪里出来的？呼喊派。呼喊派从哪里出来的？李长寿。李长寿哪里出来的？尼托生。你不要小看这个神学，弟兄姊妹，我们很多人不要追求神学，我们是不追求神，我们不高举神学，但是我们要知道神学，否则我们会出现问题的。这一代偏一点，下一代偏很多。尼托生啊，我们这里，我知道这里我们有地方教会的弟兄姊妹啊，尼托生他有很丰盛的部分，但是尼托生在信仰他的三元论，还有他是诺斯底主义在中国的影响，是在第一世纪就评为异端，就被正统的教会教父定为异端，传到中国。尼托生还好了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可是尼托生有三元论，灵魂体，我们圣经我们所说是两元论，灵和体。上帝给人创造了身体，用土，然后给人一口气，成为有灵的活人。灵没把灵和魂分开。所以当尼德生出了一点小问题的时候，李长寿就出了大问题。现在李长寿的系统有很多就要管的是长寿主，很多李长寿的系统是不读圣经的，他读也读恢复版，是他李长寿注解的恢复版。然后李长寿的下面也出了这个呼喊派，还有三班仆人，中国的很多的异端都从这个系统出来，然后最后就今天的最坏的就东方闪电，称为全能神。他们说有个女基督，这个女基督已经在了，耶稣再来已经来了，已经来了，现在是恩典的时代，已经来了，你知道吗？谁来了？耶稣来了。耶稣是谁？是个女的，不是男的。耶稣再来是个女的，生在中国河南，在世界的东方，因为闪电从东方发出，所以叫东方闪电。你今天听着挺好笑，因为你已经了解了圣经，或者了解这位神，你不会上当。但是你知道多少人上当吗？崇拜这个女基督，竟然有那么多人，中国好几百万，在海外很多的教会竟然去敬拜全能神。你打开网站，全能神在那里讲道，你听他唱歌，你都分辨不清哪个是他，哪个错在哪里。如果你不了解这位耶稣，你真的不知道错在哪里。所以约翰说，我约翰是你们的弟兄，和你们在耶稣基督的患难国度忍耐中一同有份的。哇，今天有的时候，如果你的主任牧师说，弟兄啊，我是你的弟兄，你都会很感动。你要不要说约翰这样的一个人，伟大的使徒？所以约翰在写约翰福音的时候，你知道约翰没有受过更高的文化教育，他没有读过大学，所以约翰福音这一卷特别的书都是圣灵的感动写出来的。每一句话，什么叫圣灵的默示？每一句话大家圣灵的印记，告诉耶稣的位格。整个的约翰福音讲的核心就是三位一体神的第二个位格，也是我今天要讲的核心。三位一体神的第二个位格，也是我们基督教信仰的核心。为什么叫基督教？
耶稣基督第二个位高，没为什么没叫上帝教？没有。为什么没叫神教？没有。因为我们耶稣是我们的救主，耶稣是教会的元首，这位道成肉身的耶稣基督，他与我们有直接的关系。神是通过耶稣基督启示他的，神也是通过耶稣基督让我们认识他的。没有人见过神，唯有父怀里的独生子怎么样将他表明出来。我们感谢主，所以我们今天要认识这位道成肉身的主啊，道成肉身的主。首先我们看到说，在耶稣基督的这个人性和神性的时候事情上，经常有教会历史上发生偏差的看法。有的人认为耶稣是神，他不是人啊，他的在地上的人是个幻影，所以叫幻影说。有人认识耶稣是人，他不是神，他是被造的啊，他是第一个被造的，起初第一个被造的是手造的，那这也是一端。我们所认识这位耶稣基督，他是100%的神，你们，他也是100%的人。他如果不是100%的神，他就不能够救你脱离死亡，人不能救人，只有神才能救人。他如果不是100%的人，他就不能为人的罪死，神是不能死的，神是个灵。所以耶稣基督我们怎么认识他呢？从整个的耶稣基督降生到他离世，到他复活，到他的门徒们开始传扬福音，2000年教会历史上不断的出现错误，一代代的出现错误。所以教会历史上出现很多很多的这个信经来告诉耶稣位格的正确。我们今天看我们所信的使徒信经，我们大家都读过使徒信经举手。有多少人读过使徒信经？我们还有多少人没有读过啊？那今天我们来解释一下使徒信经。使徒信经，你看啊，这是我们耳熟能详的，这是，你知道我们的信仰从哪里来？我们的信仰是信什么？啊，我们的信仰是从神来，从圣经来，啊，我们也从我们的教会历史来。教会历史叫圣传，传承是我们信仰的一部分。教会的崇拜有传承，教会的这个信经是有传承的。我们看这个最重要的一世纪末，当约翰还在的时候流传的，不过那时候还没有成型，这个使徒信经成型的比较晚，8世纪才最后把它定稿，很短啊，12节。当你读的时候，你看很有意思，他，你看他这个整个的事儿，他大多数讲的就是第二个位格。你看他怎么说？我信，大家一起来读好不好？一起来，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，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由童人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遇难。被钉在十字架上，死了，葬了，下到阴间，3天从死里复活，后升天，坐在无所不能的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要从那里降临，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尔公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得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，阿们。这个网上下来也不是特别准啊，我说的比较准。那么这个跟你讲啊，你看这段我们就看，他说我信上帝就一句话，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万物的主，就一句话。他说我信圣灵也就一句话，我信圣灵就完了。可是他中间大多数讲的是耶稣基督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信仰大多数的错误出现在基督论上，所以教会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完全在讲耶稣基督。你看他讲到耶稣基督啊，是上帝的独生子，由圣灵感孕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在十字架上，受死埋葬，降在阴间，3天从死里复活，升天，坐在全能父神的右边，将来还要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。你看他这个把耶稣降生到他复活到他未来降临，
他说的一清二楚，他用最短的文字，这个是我们所信的一个核心。我们再看一个经啊、信经，叫尼西亚信经。尼西亚信经也非常非常重要。尼西亚会议信经在主后323年的时候出现的，也是在谈耶稣基督。那、他谈他的神性，主要讲耶稣的神性。他说：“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、有形无形万物的主。”这差不多的啊。我信独一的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在万世以前啊，在万世以前怎么样呢？在万世以前为父所生，要记住啊，不是为父所造，是为父所生。出于神的神，出于光的光，出于真神的真神。他为了强调耶稣的神性，他是出于神的神，他出于光的光，他出于真神的真神，是生的而非受造，与父一体，万物是借着他而造的啊，为要拯救我们世人，从天降临，因圣灵啊，并从童贞女玛利亚成为肉身而为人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为我们钉死十字架上受难埋葬，照圣经第三天复活并升天，坐在父的右边，将来必有荣耀再降临，审判活人死人，他的国度永无穷尽。还是讲的最多的就是第二个位格，对不对？然后圣灵，我信圣灵，赐生命的主，从父和子出来，与父子同受敬拜，同受尊荣，他曾借众先知说话。然后他也信教会，我信独一神圣大公使徒的教会。我们再看一个，讲到耶稣的人性，就是加克敦信经。主后451年，加克敦信经产生，为什么呢？那时候出现又是异端，这个异端叫亚流派。那亚流派在主后300年到400年的时候比较流行，那亚流派后来就发展成为东方的教会。亚流派就是这个人叫亚流，是个主教，叫亚流长老，特别有才华，啊，很爱主。你不要以为爱主就不会出现异端，你知道吗？会的，很多爱主的人也就一下就进入了异端里面，觉得哦那会儿好过瘾哦，就很过瘾。看到有时候大公教会好像死气沉沉，我们就找到一些特别不一样的教会，但你要搞清他的神学对还是不对。这个亚流派出现这个问题，亚流派后来就出现了一个特别著名的人，叫聂赫多留。谁知道聂赫多留？这个人后来去了中国。聂赫多留被打成异端以后，他把福音传到了中国，所以中国最早接受基督教，唐朝的景教是异端，被大公教会定为异端。后来景教就没有发展下去，景教没有发展，那是中国基督教第一次进入到中国，聂赫多留派。那么这个聂赫多留他们强调什么呢？他们强调神耶稣基督他不是人性啊，他强调耶稣基督神性，他不强调耶稣的人性，这也是错误的。所以后来他们开会，那是两个大派别的征战，一个叫做亚历山大派，一个叫做安提阿学派。安提阿学派是比较正确的，亚历山大派就是聂赫多留派，亚流派的思想在亚历山大学派。后来整个的主教大会啊，451年定亚流派一端，所以这个安提阿学派就胜了，所以就出现了加克敦信经，因为这个会议是在加克敦开的。那么加克敦信经你看说的特别清楚，他说耶稣的人性。他说我们跟随圣教父，记住不是圣父，是圣教父，就是那些教父教会历史中解释圣经的人啊。我们曾约翰是不是曾他就被教父啊，当然约翰也是，那约翰的学生一些出现了很多，艾任纽这个什么哥迪根呢，这些都是著名的教父。当他们跟我们跟随圣教父同心合意的教人宣认一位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他强调这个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然后呢是神性完全，人性也完全者，他真是上帝也真是人，具有理性的灵魂也具有身体。因为那个时候亚流派还有幻影说认为耶稣没有身体，耶稣死里复活是灵魂的复活，
耶稣不是身体的复活，耶稣是身体的复活，弟兄姊妹记得吗？耶稣，你知道有个叫多马的吗？多马的意思叫怀疑者。耶稣有一个门徒叫多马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多马是个怀疑者。当别人说主向我们显现复活了，他说我是不会信的，我除非我亲眼见到他。但是主耶稣显现的时候已经是荣耀的样子，跟过去不一样。那多马说那没有关系，他身上不有一个肋骨被刺透了吗？被钉刺透了吗？被那个枪，我要把手伸到他肋骨里，如果他有个洞，我就相信他是耶稣。你看这个人啊，就有点像我们今天很多知识分子，我们传福音说你们要信耶稣，他说你让神站在我的面前我就信。你这挺吓人的，神站在你面前你还能活吗？如果你没有宝血的遮盖，你不能活。我现在神在我面前我们不怕，我们有耶稣的宝血的遮盖。 Amen。 因为神是光，我们是暗，当我们信了主了，我们就在光中，我们就不在黑暗中行。因为耶稣的宝血遮盖我们，他的儿子的血满足了上帝的公义，所以上帝他站在我面前我们不怕呀，我们爱他了，哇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要没有信主之前，你让耶稣站在你面前，所以我们常常会用理性来分析，像多马一样，我把手伸进去，我必须印证，我来证明这位神的存在。弟兄姊妹，你能证明神的存在吗？你连你老婆想什么都不知道，连老公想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能够，你跟他生活在躺在一个床上，你不知道他想什么，这位伟大的神你能证明他存在吗？你用什么证明？我告诉你，我们教会有一天有个数学家很有意思，我礼拜圣诞节我讲道，他讲完他听着，他说哎，牧师你今天这道哎，我听着挺好，因为他是个非常理性的，我那天就是讲耶稣的神性和人性，那讲他就听着很高兴，他喜欢听这种道，听完他就说哎，这个很好，这个很好，这个他说牧师啊，那我说那你信主多久了啊？他说我对不起我还没信主。哎呦，我说你这好像来我们教好几年了，你说我们教会也是这种老大难，对不对？哪教会都有啊，我们管这叫老油条。什么叫老油条你知道吗？他还来教会，他还不是不来，然后他来教会呢，就像油条你放在锅里炸完了，新鲜的你捞出去，然后凉了你再炸，然后你再捞出去你再炸，你咬不动了，老油条吗？很多人来到教会好多年不信主，为什么来呢？因为老婆信主，这个人爱太太，很好的男人，能够跟着太太去的人蒙福了，因为你早晚会信主，我告诉你，你们，因为你就看到太太的改变，太太的那种从主来爱对你的顺服，家庭建造的美好，对儿女教育的耐心，你就觉得哦，这个太太跟过去不一样，是神改变她，啊，他就很跟着太太，每次做礼拜，他眼睛很大，他瞪眼听我讲道。我说这个弟兄好爱主，因为教会好多人，我也搞不清谁受洗没受洗，知道吧？哎，这弟兄这爱主，每次听到是最认真的一个，比我们基督徒听到都认真。我们基督徒有时候听得很熟，要么听着睡觉了，你知道吗？嗯，我有办法，他一说要有哈利路亚，就睡不着了。所以或者我让你们站起来读圣经，他非得站，他就得站起来读。这个弟兄。我说那哎呦，你还没有信主，我就开始对，我觉得我有亏欠，怎么两年多我还不知道他没信主，我应该跟他给点时间跟他谈一谈。我说那你来我办公室吧，我说告诉他太太你先带孩子回家，我跟他谈一谈啊。他也很高兴来到办公室，我就说你怎么在教会这么长时间还没信主呢？他说没有神呢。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他有什么其他的障碍，或者哪个基督徒做的不好，哪个牧师做的不好，他跌倒了。不是啊，他说我没有神。我说你怎么知道没有神的呢？他说你知道我学什么的？我说学。他说我学数学的。哦，我说你算神呢？他对呀，我怎么算都算不出有神。啊，我说那好，那很简单嘛，那你给我算一个数学题，会吧？他那数学题难不倒我，我在美国大学教数学嘛。哦，好，一加一等于二，怎么来的？证明一下。哎呀，他说：“那你这你懂啊？我这个哥达巴赫猜想，我证明不了啊。陈景润的证明了一加二等于三，我证明不了。我说那你证明不了，那你怎么能叫数学家呢？对吧？”他说：“牧师，这你就不懂了。你要说这个，我就比你内行。这个数学啊，有些东西不需要证明。你比如一加一等于二，这属于公理。”这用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证明。我说对呀，耶稣是真理，信就可以了。你们，
你连一加一等于二都证明不了，你能证明这位神他是不是神？那你真有意思哎。那我们这人把自己判断，我们成为创造者了，我们成为世界的中心，我们说你是你就是，说你不是你就不是，你说的不是他还存在，你不信他他还存在。所以真理，耶稣说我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借着我没有人到父神那里去，你信就好了，你信圣灵就充满你，你信圣灵就启示你，你信圣灵就启示你来读神的话，就认识这位耶稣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在没有信主之前，没有受洗之前，我都已经信主了，可是我读圣经我带一种怀疑的态度，我每次读到我不懂的地方我就画出来，这什么，这不对呀、啊，这不对。可是我是从我的文化背景和从我的思想来分析它。你知道我的文化多可怜，中国受的那点教育很少的，我们懂什么呢？可是我们就觉得我们这些东西就是懂全世界，夜郎自大，很可怜的。可是我们不知道啊。可是当我信了主，圣灵充满我，当我一读圣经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信主以后跟信主之前读圣经不一样。信主之前读不懂，怎么读的，这是一本天书，这本书这卷书，他对一个贩夫走路不懂文化一个大字不识也能读得懂，对一个很文化很深的人也读不懂。你知道我信主的时候，我在农村，一个农民向我传福音，我给他读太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我想农民能读懂这个吗？他懂，他给我解释。我说这个道是什么呢？他道是耶稣啊。我说你怎么知道，没这么说呀。他你往下读啊，啊，第十四节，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匆匆满满有恩典，耶稣啊。哎，你看他大字不识，他有圣灵感动，他就读神的话，真特别的。所以当我们怀着谦卑的心，圣灵感动，因为圣经是圣灵所默示的，神的灵所默示的，都是神所默示的。那我们信了主，圣灵在我们里面，我们跟神通了，我们读着圣经就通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再读你就觉得，哦，圣经的话就是生命的粮，我们身体需要粮，生命也需要粮。神的话就是我们生命的水，我们身体需要物质的水，我们身体需要灵的水，神圣灵的水来充满我们，来滋润我们，我们才能够进入到那个信仰的深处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这非常重要。为什么要读这些经文？你看他说我们的神呢，耶稣基督完全的人性啊，他真是上帝，也真是人，具有理性的灵魂啊，也有身体。这是回答当时一端。然后他说按神性说他与父同体，与父同等，其实按人性说他与我们同体，在凡事上与我们一样，但是没有罪。所以初代教会有的认为耶稣也有软弱，耶稣也有罪，因为既然被生的被造的就是有罪，他认为耶稣是被造的，第一个被造的。不是的，这个回答，耶稣是首生的，不是首造的。首生的跟首造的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那你生个孩子还是人，带有你的 DNA， 那你造一个你就不对了，你造一个你用木头造用什么造他都不是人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耶稣基督按神性说在万事之先为父所生，按人性说在晚近时日，就是日期满足的时候，为求拯救我们，由上帝之母童女玛利亚所生，在同一基督，是同一个基督，是子，是主，是独生的，具有二性，不能混淆，不能混乱，不能交换，不能分开，不能离散。这四个不特别有意思啊，不能啊，你看他不能混淆、混乱，不能够交换，不能够分开，不能够离散，二者的区别不因离联合而消失。个性的特质反而得以保存。加克顿信经写得非常的清楚，关于耶稣的人性，啊，尼西亚信经回答耶稣的神性，加克顿信经回答耶稣的人性。那我们今天看到这个启示，耶稣基督这个道成肉身的启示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我有一位朋友作家，我昨天讲到叫郑毅，他没有信主之前，他就跟我辩论这个道成肉身，他说我。整个圣经的教导我都觉得好，
人们都信了耶稣，这个世界就好了。可是为什么耶稣要道成肉身呢？基督教为什么一定要强调他是道成人？不需要嘛，就是个伟大的先知，伟大的人物就够了嘛。我说那是你想的，神就是神，不是说你让他不是他就是不是了。那后来我就问他一个问题，神造人，那你相信能吗？他说他如果是神，他无所不能，他当然能造人呢。我说神能造人，神就能道成肉身，他都能造人，他就能成为人。哎，他说，哎，对对，这有道理啊，就信了。你看信了这么多年，信的好着呢。我们教会大家在网上看我的录像，都是他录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写那个老井那个大作家，不过他录像水平也不是特别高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就把我的一放，他就放在框里。我讲到有时候，哎，走来走去的，有时候一走人就不见了，他那框还在那框着，我人就出去了，嗯。有时候我说你得跟着我呀，他听到很认真，他听到就一边翻圣经一边听，然后他把录像机放上他就不管了，你知道吗？基本这个样子的。现在可能现在已经有这个先进的科技放在那，他可以像你们这就自己转的，他可以动的啊，电脑后边一操作就动了。所以我们今天要看特殊启示，我们从三点来看啊，这个耶稣基督这个道成肉身。第一点啊，我们要认识这个往下走，普通启示啊。这个和特殊启示，那个多了个字啊，多了个韵，错了啊。那么普通启示和特殊启示，这是我们圣经中信仰中两个启示。什么叫普通启示？罗马书第一章20节讲的最清楚，自从造天地以来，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虽是眼不能见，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，叫人无可推诿。这是普通启示。普通启示就是说，这个启示全世界哪个宗教都有，哪个宗教都有，哪个宗教说我们要认识神都是通过日月山川上帝的创造之物认识神。犹太人在这个诗篇19篇第一到第二节说，诸天述说神的荣耀，穹苍传扬他的手段，这日到那日发出言语，这夜到那夜传出知识。我们从这个普通启示证明说有上帝的存在，那如果没有上帝，我们的地球怎么来的？你说进化来的，现在没有人相信地球是进化来的，你说大爆炸来的，宇宙万物新日月星辰那么有序，所以这个是上帝创造的。我们从这个产生对上帝的敬畏。中国古代不懂这个上帝，我们就觉得啊，我们对火也敬畏，对雷也敬畏，对什么都敬畏，所以我们就造出很多很多神来啊，月神呐、日神呐，日头也是神，月亮是神，树也是神啊，什么都是神，是因为对那位创造者的敬畏。但是不知道，那可是我们通过这个，我们不可能来认识这位神跟我们什么关系。这个道成肉身就是耶稣基督这个特殊的启示来到我们中间。耶稣基督是特殊启示的最高峰。当然在旧约圣经的时候啊，先知也神也通过先知晓谕一些的特殊的启示，但是最后到耶稣基督是特殊启示的最高峰。耶稣基督来到我们中间啊，匆匆忙忙有恩典有真理。我们如果认识耶稣，我们就认识了神，我们知道我们所信的神跟我们是种什么样的关系，对不对？如果不这样，我们不能认识他与我们的关系，那这位神与我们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还是生活在黑暗中，我们不认识真理。所以我们看到首先那我们要解释这个普遍启示特殊，待会往下走，我们后边还有点这个有点。那么希伯来书这里边有两个字，一个是 logos 是指道啊，还有一个nephesh 是指肉身，道成肉身就是 logos 进入到 nephesh，logos 成为 nephesh， 就是一个道成为人的样子，神成为人的样子，成为人的样子。那在希伯来书的第一章，我们看到到一节到第三节解释了这段经文。这段经文是这样说的：神既在古时借着众先知多次多方的晓谕列祖，就在这末世借着他儿子晓谕我们，晓谕我们。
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的，也曾借着他创造诸世界。啊，希伯来书讲得很清楚啊，他也是创造者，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，是神本体的真相，啊，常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，还有他洗净人的罪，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。这个好像希伯来书的第一章一到三节讲到耶稣基督，讲到耶稣基督，这个特殊的启示来到我们中间。那我们首先我们用三点来看特殊启示。第一个，耶稣道成肉身是神永恒的计划。当人类犯了罪，神爱人，神有一个计划来拯救人。那么当人犯了罪后，神就开始有他的一个计划，就是一个拯救的计划。这个计划就是让耶稣基督神成为人的样式，取名叫耶稣，基督成为人的样式，取名叫耶稣。他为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，使人类的罪都集中在他的身上，啊，集中他的身上。那他使我们可以重新的与神和好，这个就是神啊来爱我们的一个最具体的表现。他爱我们，他不希望我们失丧，他就亲自的为我们死，神为我们死，啊，神为我们死。为什么我们爱耶稣呢？因为耶稣为我们死了，他是被杀的羔羊。在旧约的时代，我们知道有个叫代罪的羔羊的故事，你们还知道吗？啊，有一个这个亚伯拉罕，犹太人的祖先，他生个儿子叫以撒，因为他一直不怀孕，一直不怀孕啊，他的太太已经年迈，月经都停了。有一天，神就告诉他：“你又要生一个孩子，啊，我要你的子孙像天上的星那么多，像海边的沙那么多。”这个，你会信吗？那时候亚伯拉罕90岁，啊，他老婆80岁，80岁还生孩子，然后生子孙那么多，不信。他老婆当然不信啊，他老婆就偷偷笑说：“可能我的月经都没了，这个先知不知道。”可是我自己知道啊，没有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他就把他的使女、他的丫鬟给了老公，这个老婆还不错了啊，一般的不给，对不对？给老公替他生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叫以实玛利。生下来这个孩子13年以后，神说不是的，那一年这个亚伯拉罕已经90岁了，13年以后不是，我给你的是从萨拉生出来的，萨拉生出来的。这个是大太太生出来的才是正宗的，那二奶生的不算。所以夏甲生了个儿子，他就觉得哎，我有儿子就欺负老大嘛，对不对？我是承受产业的，我不着急，有一天等我儿子接了班了，我告诉你全是我的，对吧？他也不着急。这个结果神就告诉他，不是的，结果撒拉就怀孕生了以撒，生的时候亚伯拉罕100岁，哇，百岁得子，那得心疼到什么时候？可是这个时候遭殃的是谁啊？以实玛利，因为以实玛利都13了，13在美国叫什么 ？teenager， 就是反叛的时候，也懂得事情的时候，他知道我爸爸的所有产业都是我的，突然怎么又来个小弟弟？以撒恨不得掐死他，对不对？你看今天中国已经放开二胎了，你们知道吗？然后那个大孩子怎么表现的，你们看网上看了吧？就是有一个就哭啊，你为什么要生我就死，今天生我明天我就死了。他妈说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就爱他不爱我了，你就把爱分他一半，我就不干。你看这孩子多自私，今天的孩子，我爸生7个，我们谁懂这个呀？我常常感谢我爸生7个，我爸要生一个，我89年一被通缉，我爸这儿子上电视被通缉了要坐牢，我爸就死定了，对不对？你看生7个多好，安全。爸，我通缉着我爸喝酒呢，我爸就说：“看看看，我说对了吧？这小子早晚惹祸。”然后还继续喝酒。我妈在那哭说：“你还有心喝酒？”他说：“怕什么？当年革命咱们家不也死好几个吗？今天民主了献出一个有什么关系？我还有6个呢。”
你看，你看这就好，有六个人，还有六个。所以你要，我常常告弟兄姊妹，你要多生，你千万有在你能生的时候，别吝啬，赶紧生。生一个危险，真危险。那一个万一出什么事怎么办？我辅导过多少这种独生子女，就是没了。父母，我用什么来辅导他？我觉得我再读再多的书，我的语言都是贫乏无力的，我无法安慰他。我只能跟他们一起哭。一个孩子就没了，在美国出了车祸，在美国怎么样就没了。有一对夫妻，我去墨西哥去布道，不墨西哥，密西根，两口来跟我谈，孩子开车，18岁上了大学，很慢，就40迈尔不快的速度，下小雨撞到树上就死了，就这么一个，哎呀，哭的昏天黑地的见到我，就这位神怎么允许这种事情发生呢？他不爱我吗？我说那你说这位神怎么让我被通缉了呢？很多的苦难，神的意思是好的，你敢这么说吗？那我儿子死，我女儿死了，好的。那约伯经历那么多的苦难，10个孩子全死光了。约伯也没敢对神大声说话，你为什么这样啊？他只能说，过去我风闻有你，今天我亲眼见你，在苦难中他走过来，安慰他，为他祷告，带他信主。后来这个人信主了，后来这个人很特别，成了牧师。他没有影响他的信心，你知道后来神又给他一个孩子，50多岁他太太生了个孩子，像撒拉生以撒样，生了个儿子。生的时候就是他女儿走的那个时间。你看我们这位神，阿门。徐斌弟兄，哎呦，请到这边给你们讲点见证。所以我常说弟兄姊妹啊，神说生养众多，他们说什么叫众？我说最少仨啊，简体字3人成为众，对不对？一个众是3个人，你一个就不叫众，一个叫单儿，俩叫双，仨叫众，知道吗？我爸7个，圣经说7个最好的完整的数字。我常常想，我爸又不生7个，可能就生不出张牧师了，你知道吗？生了这个张牧师，虽然惹了祸，但是也信了主，在苦难中，然后把福音传给我们全家，我们全家一代代4代人都得救，都信主。那你说，你生这儿子不没白生吗？对不对？虽然我们没有更多的金钱给他，不能陪伴他回不去，但是我把福音传给了他们。你们，哈利路亚，感谢主。所以，当我们看到说，当这个以实玛利被赶走以后，你知道，这以实玛利后来成了阿拉伯人的祖先，穆斯林的祖先，知道吗？那么以撒呢，犹太人的祖先，所以他们打了2000多年，打呀打呀打呀，不断的打，哥俩争什么？争那个产业，争那个正宗。你看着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亚伯还犯了很大一个错误。今天世界不平安就是这么来的。结果这个以撒有一天，你想，以实玛利已经走了嘛，就剩个以撒，那多爱这个独根苗。上帝有一天对亚伯拉罕说：“你把你的儿子献给我。”怎么献呢？作为燔祭。什么叫燔祭？燔祭就是把一个牛牵到一个地方，圣殿那里把它杀了，皮扒了，烧净了，叫燔祭。你犯了错了，大错，你献旧约时候就献一头牛；小错就献个羊，下个斑鸠，献个鸽子都可以。反正你总是要，因为他要替你赎罪。他本来是你该死，但他死了就替你赎罪了，你明白这意思吧？你就不需要死了，但你要献上。那亚伯拉罕献什么？献儿子。亚伯拉罕二话都没说，要我得问主啊，我都100岁了，你给了我这个，怎么要呢？这是我最好，你要我所有财产我都给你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，你要我老命我也给你，那你不能要我儿子啊。神说我就要他，所以神有时候要我们最好的。我常常听一首歌叫将你最好的献出，献你青春和力量，听过没有？我就会流泪的。
献你青春和力量，上帝要你最好的，我告诉你，不是我老了八十岁了，我也退休不能干什么，我传福音去，你还能走得动吗你？年轻啊，年轻赚钱呐，赚钱呐，享受啊，啊，有人说，哎呀，现在我不着急信主，有天我老了再信主，反正什么时候都来得及，信主就上天堂，我到天堂你们在那敬拜，我扫地就行了。天堂没有扫地的，天堂那地干净的要死，你知道吗？不需要扫地啊！上帝要你最好的。亚伯拉罕二话没说，打好了柴火，就告诉儿子：“你背着这个柴。”你说他儿子就背着柴，傻呵的，一下很实在的，跟着老爸颠颠就走了。然后爸干嘛去了？他爸说：“咱们去献祭。”那柴有了，那祭物呢？上帝说：“耶和华自有预备。”亚伯拉罕说：“耶和华自有预备谁？预备谁？就你，你背着柴火跟我走吧。”以撒就跟着走啊走啊，到了那地方，亚摩利山是吧？扬起刀来要砍他的时候，天使说：“不要伤了这个童子。我知道了你的心，爱我胜过一切就可以了。”然后呢，就看到一个羊，一个羔羊。夹在了那个树杈，夹住了，就把那羔羊拿来代替了以撒。所以人类历史上一个著名的故事就是代罪的羔羊，明白这意思吗？到新约圣经，耶稣基督就是那个代罪的羔羊。本来是我们犯了罪，我们要被审判，但是耶稣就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死，就是这段经文写的啊，前面那段经文啊，前面这段经文多，这个耶稣基督啊，这个承受万有的，他坐在父神的右边，洗净了我们的罪。所以这个代罪的羔羊就是耶稣基督啊。所以哥林多前书五章七节说：“因为我们逾越节的羔羊基督已经被杀献祭了。”那保罗说的，对不对？使徒约翰说：“看呐，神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孽的。”啊，你看这个司徒约翰说的很清楚。那么这个羔羊就是耶稣基督。彼得前书一章十八到十九节说：“你们知道我们得赎，得救赎，脱去你们祖宗所流传虚妄的行为，不是凭着能坏的金银等物，乃是凭着基督的宝血，如同无瑕疵无玷污的羔羊之血。”那耶稣就是代罪的羔羊。这个旧约的故事到今天，等到耶稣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发生一件事情。我们在路加福音二十三章看到，耶稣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圣殿的幔子裂开了，唰裂开了，对不对？圣殿的幔子是有特别重的属灵的含义，它这个幔子在后边拉着，外边是圣所，在外边是外院啊。那么圣殿进入院子，要进入到圣所献祭，然后呢再进入到至圣所，至圣所就在幔子里边，里边有约柜，这个约柜里边装着什么呢？摩西的十诫的法版，还有亚伦的发芽的杖，大祭司和摩西这两位领袖他们的东西放，表示上帝的同志，上面两个基路伯用翅膀遮着这个约柜，表示圣洁不能靠近，人靠近约柜你有罪，就会被击杀，就会死掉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里边是不能进去的，有个幔子拦着，那个幔子巨大，据说有几吨重，四吨重，那个幔子巨大的幔子啊。那么当耶稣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幔子那时候天黑暗了，然后幔子咵自动的裂开，这是一个预表什么呢？预表耶稣基督，我们可以通过他进入幔内。这个幔子有人能进去，谁能进去呢？犹太人中的大祭司，一年一度他只能进去一次，去献祭赎罪，为百姓赎罪。那么这个大祭司要圣洁，他要有罪，那就完了，他进去邦当就倒那儿。所以这个大祭司呢，你不要以为当大祭司很神气啊，很神气。但是在那一刻他都诚惶诚恐的，他不知道上帝会怎么样，可是神给他恩典，一年一次，但是他在这之前一个月啊，他要认所有的罪，把所有的罪认清楚啊，千万不要忘了，像我们今天是要上天堂之前把所有的认清楚，认完到上帝那儿就没事了。如果你不认，上帝说：“哎，这条没认呢，
那你麻烦了。像今天中国的贪官也是赶紧跟中纪委交代，到中纪委赶紧贪多少交代，你不交代有天中纪委找你麻烦，说你就交代了小的，大的没交代，行了判刑吧，死刑枪毙了，后悔了来不及了。像来到美国也是啊，美国这不要报税之前海外的账号赶紧报啊，不报一天找到你麻烦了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就是这个道理，律法。所以上帝的律法是要审判一切罪恶，但是当你要认了，在基督里边得以保守，就视为无罪啊，视为无罪。所以这个大祭司呢，他要进去，他要是有罪，他怎么办呢？他死了，他身上有个铃铛，他那衣服有铃铛，他走路当啷当啷响，那大家在底下听说，哦，没死，还在里边呢。他邦当倒了，他那衣服有个袋子，传到了这个幔帐的外边，就在幔帐里外边，大家拿着袋给他拉出，谁敢进去啊？谁进不去啊？对不对？所以到了新约时候，当耶稣定了十字架，这个幔帐开了，我们不需要那个大祭司了，我们直接可以来到上帝的面前，因为耶稣的宝血洗净了我们，遮盖了我们，涂抹了我们，我们直接到耶稣的面前。我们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至圣所，来到至圣所，明白？哈利路亚！所以这上帝给我们一个极大的恩典啊，极大的恩典。所以主耶稣为我们成就的救恩就是在这里边啊。所以我们可以通过主耶稣的宝血与神和好，这是第一点啊，这是永恒的计划。我们看第二点，道成肉身啊，我们往下才可以为人死。刚才我讲了，如果耶稣没有成为人的样式，他不能死。罗马书第五章第六到第八节说，因我们还软弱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还在罪恶中。软弱这个词儿翻得比较柔和啊，比较柔和。我们中国的基督徒常常会用这个字儿。如果我们一犯罪的时候，我最近又软弱了，他不说我犯罪了，哎呀，我最近又软弱了，那是犯罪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词儿用的比较好，大家都容易接受。所以罗马书翻译说，因为我们还软弱的时候，基督就按所定的日期为罪人死，为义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人人死或许有敢做的，唯有耶稣基督在我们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神的爱就此向我们显明了啊，神的爱就此向我们显明了。所以软弱其实就是没有达到神的标准。我昨天讲了什么是罪，罪就没有达到神的标准啊，没有达标。那个阿奎那，这个多马斯阿奎那，多马斯阿奎那他列举了罪，人类罪的一些集中的表现。贪食，他说贪食也是罪啊，现在身体太胖人就知道了，这个控制不住的贪食、贪色、贪婪、忧虑，忧虑也是罪啊，忧虑为什么是罪？我们很多人忧虑啊，西雅图忧虑最多，天天下雨，对不对？所以加州就好一点，阳光灿烂，所以忧虑人最好去加州，天天阳光照着就比较好一点。那西雅图呢，教会发展特别快，为什么？大家下雨在家里都得忧郁症，就往教会跑，到教会大家唱诗赞美，人家就不忧虑了。所以发生像纽约或者洛杉矶这些地方，这个天气一好，大家都出去玩去了，对不对？教会就你说聚会啊，聚会啊，玩去，外边好大好天气，那西雅图全往教会跑，没地儿去。我到西雅图都不知道人那么多，不去不来教会去哪儿呢？华人想，我们不去教会去哪儿？没地儿可去啊。同教会一年的聚一次会，这教会每个礼拜都聚好几次会。我在家里待着，老公也不在，这孩子上学，自己在家里守着，不得忧郁症也忧郁症啊。那么一来教会，圣灵充满，一唱诗，一赞美，一跳舞，哎，好了，感谢主。你看这是很好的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他说这个忧虑也是罪。耶稣在这个马太福音也讲过，你们不要忧虑，不要忧虑，不要忧虑，天上的飞鸟不种也不收。耶稣讲了七个不要忧虑。忧虑为什么是罪呢？忧虑就是怀疑上帝不存在。你要怀疑上帝存在，他负你一切的责任。你要知道你一切他都知道，你就不会忧虑，因为他爱你，他负你一切的责任。你看我这你就不会忧虑，我什么事都对我来说都不是事儿，我都死了三回了，我还是什么事儿你知道吗？八九年广场跑出来了，
逃到苏联，被困住冬冰天雪地，对不对？哎，活了，对不对？没冻死。然后回到中国，两年的山上里，老婆离了，啥都没了。有一天我悟出一个真理，啥都没了的时候，就啥也不怕了。对，那有什么可怕的，对不对？来到美国一病四年，啊，就觉得就死了就完了，又没死又活了，所以每一天都赚来的，你忧虑什么呀？每一天都多余的，都多给的，他不需要忧虑，对不对？所以忧虑是罪啊，忧虑就是怀疑上帝不爱你，啊，然后还有暴怒，还有懒惰，不干活，自负，骄傲就是，傲慢，仇恨，嫉妒，虚伪，污秽，苦毒，邪情，那这一切都是我们与上帝隔绝，罪是我们与上帝隔绝，罪从哪里来的呢？罪不是上帝造的，弟兄姊妹要记住。有人说上帝造了宇宙万物，所以造罪是上帝造的，罪不是上帝造的。罪上帝宇宙神创造宇宙万物，创造人，神说好的好的，各从其类，创造人甚好，没有罪。什么时候犯罪？亚当和夏娃吃了智慧果子，罪因为一人进了世界，死就接着而来。所以罪是人不听上帝话的结果。今天也是啊，今天我们身上的罪都是不听上帝的话嘛。如果我们按照圣经去行，如果我们听上帝的话，我们绝对不会有罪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今天我们信了主了，我们罪都洗净了，弟兄姊妹记住，但是你还是罪人，你是蒙恩的罪人啊，你蒙了恩典的罪人。所以你被称为义人是因为耶稣的义，不是因为你的义，你里边没有义，我里边也没有义，我们是因为耶稣的义。所以弟兄姊妹记住这个非常非常重要，我们不能成为神，人就是人，人永远不会成为神。罪人罪的是加勒太书告诉我们，当我们信主那一天，我们以前所有的咒诅都打碎了，捆绑都打碎了，没有错。但是我们也需要在基督里边活出新的样式，我们不能说哎，我们信了主了，过去都打碎了啊，所有的罪都赦免了，那我们新的罪还不断的来，这就不对了嘛。那我们再一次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啊，有一个母亲，儿子小偷，老去偷东西，每次偷就坐牢。有一天母亲实在受不了，说：“儿子，你要再偷，你要再被抓起来坐牢，我就砍掉你一个手指头。你偷一次，我砍你一个。”结果儿子后来又偷了，控制不住吗？从这个派出所放出来，回到家，妈妈拿着菜刀。妈说把手伸出来，儿子就把手伸出来了，闭着眼睛，他说不敢看呢，就听咔嚓一声，他没觉得疼痛，他一睁开眼睛，妈妈把自己的手指头剁掉一只。这就是爱呀，是不是？如果我们信了耶稣，我们再犯罪，不就是把耶稣再钉一次十字架吗？这一个道理吗？所以我们信了主了，在真理中，在光明中，岂可还在黑暗中行吗？所以保罗说断乎不可啊，断乎不可！我们要成为新造的人的样式，所以耶稣来是因为他成为人的样式，他才能为我们死。就像彼得在彼得前书说，他被挂在木头上。如果是神，他不能挂在木头上；如果他是没有人的肉体，他就不能被挂在木头上。他被挂在木头上，亲身担当我们的罪，使我们既然在罪上死，就得在义上活。因他受的鞭伤，我们便得了医治，啊，这很美的一段经文。所以在十字架上，耶稣他被钉在上，上帝显现他的公义，清清楚楚表明，在神的眼中，罪是不能够compromise 对罪，就不能够说犯罪不算为罪，犯罪一定算为罪，神的公义是不能够妥协的。这个意思啊，不能妥协的。但是神同时有恩典，神让这个耶稣基督万能的儿子为我们的罪死，表明他爱我们，他希望我们能够通过他儿子的宝血成为新造的人。所以圣经说，若人在基督里，他是怎么样？新造的人。愿不愿意做新造的人？对你旁边弟兄说，你是新造的人，我也是新造的人。我们是从圣灵重生的人，你们。第三点，我们来看第三点，
道成肉身才能从死里复活。如果耶稣不死，他不从死里复活，我们还在死亡的里边，没有出路，对不对？圣经告诉我们，耶稣从死里复活，因为耶稣在约翰福音十一章二十五到二十六节说：“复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虽然死了，也必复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远不死。”你信这话吗？他问我们信吗？信的举手。你们，哈利路亚。我昨天讲了这段经文，对我帮助特别大。我那时逃亡的时候就怕死，而且我就警察把我抓到，打我疼点没关系，只要不死啊、嗯，那帮人家毙了，完了，对不对？做梦都梦到警察抓我，把我枪毙，全是噩梦，没一次做美梦的。我告诉你，我给你讲个笑，说你们困。有一天，我给农民铲地，农民的时候就是六月份吧，知道吗？那六月底的时候开始铲地，铲二遍地，第二遍。在东北农村铲地的时候呢，他雇了很多的盲流，记住，盲流不是流氓，是盲目流动的人口，那个时候已经有了，就给人铲地，我就是盲流嘛，我就混入盲流中，给自己起名叫王老四，然后我就拿个锄头，我这个人还是蛮能干活的，一点都不懒惰，知道吧？我会铲地，我就帮农民铲地，铲地我们住的一个大炕啊，那农民一个大炕，晚上都不洗脚，臭得要死，你知道吗？而那个炕就挤得要死，人都在那挤着。你说干一天活多累啊，大家就呼呼就睡着，那呼噜声，我告诉你，没点抵抗力，你根本睡不着。反正你也打呼噜，你不睡不着你也打，反正大家都在打，啊，你要打，你也使他们有点说，哎，这你要干吃亏嘛，你知道吗？那我就睡着了，就做噩梦，梦到这警察就追我。就眼看就抓到了，我怎么跑都跑不过警察。其实我跑得蛮快的啊，后来发现你做梦你跑就跑不快，因为你脚不动嘛，脚被被子压着，压越重，你跑得越不快。我看到警察马上就把抓到，我就喊警察，我这一喊，我告诉你，一抗人全跑光了。那外边蚊子很多呀，那农村啊，跑一个不敢进屋，这师傅看哪儿警察。这然后就都咬得浑身都是包，我就睡着了，因为没有呼噜声了嘛，我睡很香，我正睡呢，这几个人回来了，把我扒了起来，哎，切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你没事喊什么警察呀？警察在哪儿呢？我说我做梦梦到的，你一定什么罪犯，你犯什么罪？你怎么做梦就梦警察，做这种梦呢？你得有问题，我说你们也有问题啊。我们有什么问题？我说没问题，你们跑什么？大家都有问题嘛，所以我们都是罪人，啊，人人都犯了罪，对不对？我逃亡的时候，我们在山里的人没点事儿去那儿干嘛呀？自我流放去那儿干嘛呀？躲计划生育的，偷电线的，有一个小王偷电线的，你都不知道他干嘛的，那我他们也不知道我干嘛的，多大罪犯的，全国通缉的要犯，在里边我是老四，我们那里老三、老大、老二、老三、老四、老五都有，啊，这个小王喝多了才告诉你，有一天喝多了，大家吹自己犯了什么罪，犯的越大好像越神气，那个说你这算什么？我偷电线，我说偷多少电线跑这儿来了？你知道偷多少？把你十几公里的电线全给你剪断。我说你这破坏社会主义建设。他说是啊，罪可大了，要判我十年，起诉我。他说后来我就交代说，你要，我要立功。说你怎么立功？我把那个买我电线人交代出来，你就给我少判点。说行，如果你要把那个人交代出来，我都抓住了，五年。他就那在哪碰到的？就在旱冰场。某城市的旱冰场，那是旱冰还不多的啊，他就到旱冰场，那警察在旱冰场等着他，五六天那人都没出现，还回去还得给他好吃的，他就说你有点耐心，人家不是轻易出现的啊。警察就继续接着，有一天就放松了，放松，两个警察出去喝酒去了，请喝完酒来接他了，一接他人不见了，跑到我们山里边去了。最大的技巧，这个小子还是会用电线，他用电线会套袍子，
他那全山下的都他电线下的套，你知道吧？能套很多袍子，有时候把我们都套住，因为冬天的雪好走的地方就那么几个地方，袍子也走，人也走，所以有时候套着他自己他都不知道。你看山里边都是罪人，所以我一读圣经，人人都犯了罪，我一点都不奇怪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只不过说出来了，有人都不说。有一天我这个我有一个山里还有个老人家躲计划生育的，三代单传不四代单传，家里房子都给扒了，牛也牵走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就为了生这个孙子。儿子呢挺本分，有点木讷，农民就说有点傻啊，可是生了三个女儿了，就要这个儿子。这个妻子呢有一条腿呢有点跛脚啊，哎呀，我就想你们俩一个傻一个泼，生那么多干嘛呀？可是人家老爷子说要生儿子，生儿子。有一天要生了，农村的山里边五六里地才我们一个人呢，我们都不住在一起，我们每家都隔五里地，万一把那个抓了不影响这个，你知道吗？都很聪明的，上有政策下有对策，你知道吗？我正睡觉呢，半夜老爷子敲我门说老师快帮帮，我媳妇要生了。我生了我去干嘛？我能帮什么忙？说你不大学生吗？你总比我们强啊！吓死我了！我说你怎么知道我是大学生？你看你不要你不说，人家都知道。我告诉你，你不要以为人家是人家善良没有告发你。我赶紧就跑去了，帮着接生去了。因为农民迷信嘛，这个公公不能进媳妇生孩子的屋，那怎么了得呢？那老公在那屋里就吓傻了，都已经，哎，不敢看都。人家第四个了，很容易生了，不需要接生，我去都出了一半了。生了，老公公在问我老四，男孩女孩？我一看，我说女孩，老爷子蹦灯就过去了。我一听麻烦大，我说男孩，就哎呦就活了。哎呀，真的是男孩，真的是男孩。我觉得有时候这玩笑是不能开的。王老爷说你吓我半条命都没了，这个又不是男孩，我这辈子我就自杀了，我跳河我不活了，啥都没了，就为了这个，你知道这多不容易。那计划生育很残酷的，陈光诚来你们就知道，真的是很残酷，不能说，一说都是流泪，都是流泪。结果老爷子说老四啊，你是恩人呐，这孩子做你儿子吧，我就有个干儿子，你知道吗？给起个名吧。我说你爷爷起啊，这名得爷爷起。爷子说那就叫金蛋子。我四代的宝贝啊，金蛋子。哎，我说这名不好，普通人最好，叫铁蛋子吧。金蛋子给你偷去怎么办呢？丢了呢？铁蛋子结结实实的，平平安安的，比什么都强，对不对？你看我告诉你啊，人呐，人生经历苦难，我们才认识这位复活的主。在我们生命中跟我们有复活的时候，这老爷子复活了，活了，越活越年轻，因为有了盼望。人如果你没有盼望，你活着就跟死亡没什么区别，就行尸走肉。人要有盼望，你活着才有喜乐，才有动力。你们再给你讲个计划生育故事，我怎么今天还讲计划生育故事，从死里复活的故事吧。我在加州有一天，我讲到我有时候讲到，有时候爱伸手，我那么一伸手，你看我现在好了，我的手都白了，原来我手这全是红的。我有肝病，我得有肝癌嘛，那我这个都表现出来。我化疗一年多，你不知道哈，我以后再给你们讲。我一伸手，底下一个医生看到了，结束了下来说：“布利亚，你的肝不好，我给你调一调，我是中医。”那我就觉得这挺好的哈，离我们教会也不远，我就去。我一看四个大字福音诊所，哇，基督徒来看病一半价格，牧师免费啊，这太好了，免费给我开药，然后呢给我调养，慢慢就成了朋友，王红姐妹啊。后来有一天请我到他家吃饭，我跟师母到他家吃饭，吃饭的时候就问他怎么信主的。哎呀，他说今天吃完饭我再说，吃饭之前我不能说，我吃了我就说吃不下去了。我觉得这有故事，你看我就特别爱听故事，我是个作家嘛，我就听他讲故事。结束了
沏好茶了，他说牧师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老公，他老公是个医生，比他大十几岁，他俩结婚的时候，这王医生已经30多了，算大姑娘，没结过婚，嫁给一个离婚的人，啊，离婚的那个刘医生呢，有孩子，他没有孩子，他俩一结婚，按照中国的计划生育的这个法政策，不是法律，那还不能算法律，政策，他可以生一个，因为他没有，对吧？好了，怀孕了，到8个月的时候，单位那个指标被人家走后门给拿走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还有什么叫计划生育是有指标的，你们都不知道。我们家小雪生就是没指标。我太太怀孕了，我就跟总编辑说，我说我太太怀孕了，我还高兴，我以为她会敬我，她把我骂一通，说你怎么能怀孕呢？我说怎么了？她不计划生育吗？我说计划生育就生一个吗？我们知道就是一个，我们不会生第二个。说计划生育不仅生一个，是有没有今年有没有计划？我们这个报社5年以后才能有孩子。哎呦，我说那怎么办呢？赶紧去医院。那我回去跟太太说，太太哭嘛，不行啊，不愿意啊。后来我就找朋友，找关系，那时候我还是个记者，还有点关系。后来人家就计划生育办公室等等等等，终于有一个某一个铁路局和哪个郑州哪儿流产了一个，这指标才给我们拿过来，我才生下这个女儿。哎呀，生个孩子真不容易，在美国随便生。真的随便生，抓紧大好时光，赶紧生。你知道结果王红一生呢，8个月没有了，你快晴天霹雳嘛。他说我一听啊，我跟我老公都没有商量，这个医生胆儿很大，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我跑。他说我就像你似的，就跑，上火车就往老家跑，老家在陕西，就往西安跑。他说火车都没有座位啊，买的票就是。就在两个火车中间，他说我那大肚子又没有坐的，我就在咣当咣当咣当的，风也进来，一直咣当到西安，一下火车，警察在底下等着他。计划生育办公室，你没有电话快呀？你一查哪里去了？一定回老家，老家陕西，你有档案？我告诉你，傻的往老家跑呢，是吧？要离家远一点跑，远着你认识谁呢？这么大的罪，谁替你承担呢？崩。抓，立刻押到医院，一针打下去，催产针，孩子就出来了。8个月，孩子会怎么样？会哭了。就听孩子哇一哭，就被计划生育办公室的人拿塑料袋装到里边，一封就听不到哭的声音了，然后扔到垃圾桶里去，就走了。什么叫苦难？弟兄姊妹，你今天遇到的这点难处，你别老说我这是苦难。今天在美国你有什么苦难？不就身份没有？没有拉倒呗，怕什么呢？那么多人没身份，不多我一个，对不对？工作没有，没有找嘛，对不对？不行自己创立公司，像比尔盖茨似的，那了不起的，对不对？太太没有找嘛，我今天在这大街走，女孩子多得不得了，都很漂亮，纽约的孩子都那么美丽。老公没有，怕什么呢？大帅哥一个又一个都在教会呢，赶紧来教会。你们，你看，鼓掌就大帅哥。苦难，这真是苦难。他就晕过去了。他说：“我简直无法承受这种打击。”晕过去了，孩子就没了。所以中国的计划生育罪恶。我跟计划生育办公室，我有个朋友在计划生育办公室工作，给我打电话，我说你赶紧辞了这工作，你这工作断子绝孙，而这工作有一天那些农民会拿锄头镰刀把脑袋给你砍了，你不信你试一试，时候不到，到了一定报，这种工作不能做。你看我们做这工作多少福音，传耶稣的爱多好，你们就你知道什么事情发生了？哎呀，这个跟电影一样的奇迹，他晕过去了，没有想到还有一个双胞胎，生了一个，公安局也走了，计划生育办公室也走了，那个孩子
他在昏迷中，他也不知道就出来了。这个护士长赶紧把这孩子接过来，就问他老公说要不要。他老公说要，赶紧跑。他说拿个，他说那个，他老公就拿了一个那个中国那个人造革那个小黑包，那时候就人造革小黑包，拉开拉链把孩子塞进去，拉上留个缝，就赶紧就大姨演着就走了。这个护士长是个好人，这个孩子已经在大学毕业了，今天在美国，在加州，保留了这个孩子。哎，我到他家，我看这孩子这么瘦呢，他说他当年俩嘛，他声音就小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女儿，她就来美国了访问。到了美国，在一个朋友家，听到她的故事，说：“那你就别回去，这个你还回去干嘛？留下来就在这再生。”她那年四十多了。她说：“我都这么大，生什么？但是我真的是不想回去了，我无法面对这个国家。”党员、博士、医学博士，到美国。申请计划生育政治避难。他说我就讲的时候，那移民官哇哇的哭，那个年轻的移民官趴在桌上哭说，你不要再讲了，批准你了，我们国家欢迎你，我们国家你生多少都可以。他说他拿到那个绿卡，他蹲在那个移民局，他就哭。后来把丈夫搬来，女儿就为了这个女儿，因为这个女儿被追了多少年，单位追呀、啊，不是你生完就完事了。说好像还有一个，听说就追呀、啊。他说他把所有的钱给陕西一个农民，这孩子从小就搬了十几个家，不断的换保姆，才活到今天，你知道吗？追呀、啊，追呀、啊。来到美国，到教会一唱歌说耶稣爱你，哇，他就开始哭。耶稣为你死，他就开始哭。耶稣为你复活，他就开始哭。牧师说要信耶稣举手，他说我就把两个只手都举起来，我要这个爱。这个世界没有爱，只有神的爱。后来你知道信主了，开放家庭，弟兄姊妹来家聚会，还请我到他们家去分享过。结果过了十几年，他来美国五六年以后怀孕了，将近50岁怀孕了，生个男孩，上帝又给他一个孩子。所以我们这位神又真又活的神，他体谅你的苦难，他愿意帮助你，只要你愿意来到他的面前。他说我从死里复活了，上帝洗净了我一切的忧伤，洗净我一切的羞辱，上帝又给我一个儿子代替了那一个。哈利路亚。弟兄姊妹，我们生命中生活中很多的艰难，很多的苦难，很多的伤害，我们需要耶稣的宝血的洁净，我们才能够有一个喜乐的人生。像圣经所说的，忘记过去的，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来直跑。所以约翰福音说复活在我，这个复活不仅是我们未来的复活，也是我们今天生命的复活。你们如果我们不认识真理，我们的生命就在一个僵化死亡中。耶稣说凡活着信我的人永远不死，什么意思呢？有时候是我们活着就上帝就来了，是我们在永恒中有份，那在永恒中有份。所以耶稣对这些门徒们讲这话的时候，是坚固我们的信心。他告诉我们说，我们相信他的，在未来没有惧怕，啊，没有惧怕。我常常给人做追思礼拜，每次做追思礼拜的时候，讲到这个人的生命，啊，我都会。感谢主，我们有这样一个确据。我们有的弟兄姊妹家人离开了，但是怕什么呢？我们既然信了主了，我们就没有惧怕，因为他在永恒中，我们有一天也在永恒中。
提撒罗尼迦前书说，论到在主里睡了的人，我告诉弟兄们，你们不要忧愁，因为有一天主会把他带来。有一天我们在空中与主相遇。所以这个复活的观念，就是因为耶稣他成为人的样式，他如果不成为人的样式，他就不能够复活。所以他是人子，他也是神子，他是100%的人，他是100%的神。这是我们信仰的核心啊！所以弟兄姊妹要记住，当我们跟随耶稣的时候，我们要知道主耶稣他是我们信仰的全部。我们要通过他来认识这位天父上帝，我们也通过圣灵的启示来认识耶稣基督。圣父差遣圣子，圣父圣子差遣圣灵，圣灵住在我们生命里边，来让我们回来再认识耶稣基督，然后成为上帝的儿女。 Amen， 哈利路亚。